赌场拍摄的真实画面。然而就在几分钟后，随着一声巨大的爆炸声传来，现场的参赌人员几乎全都被掀翻在地。这就是当时震惊贵州的113爆炸案。更加出人意料的是，造成15人死亡、21人重伤的罪魁祸首，竟然是2个小学都没毕业的人自制的土炸弹。这个案子是我从警30多年来碰到的一个硬骨头。我也参加了很多案件的侦破，也破了很多案件，但是从来没有一个那些案件没有难度系数这么大的。2014年1月13号，地点贵州省凯里市。这天下午2点半左右，一声震耳欲聋的爆炸声传遍了龙场镇老山村的每一处角落。爆炸发生在老山村附近的一处山沟里。随着陆续有人员伤亡的消息传来，贵州省公安厅也是第一时间派出刑侦人员抵达了现场。当时的情况